大家好啊！今日嘅音乐读书会同大家介绍嘅咧，系一本名著啊，就系一本由罗曼罗兰所撰写啊，由傅雷所翻译嘅《贝多芬传》啦。咁其实呢一本《贝多芬传》咧，我一直都好想睇噶啦，因为我其实系成日喺唔同嘅文章啊，特别喺傅雷嘅文字之中咧，都提及过佢嘅。咁有一日我喺成品咁行嗰时，无意中发现，竟然出咗新版嘅一本《贝多芬传》，而且仲要系傅雷原始嘅全译本，价钱咧亦都好便宜啊！咁所以即系谂都唔谂咧，就买咗佢翻嚟啦。咁通常讲起传记啦，咁我哋一定会谂到，哇，一定好厚重嘅本书。但系呢本咧，其实唔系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其实系得咁薄嘅啫。佢讲紧成本书咧，都200页都唔到啊！咁成本書其實都分咗幾個 chapter 啦，一開始就係貝多芬傳，咁亦都會有一啲佢嘅書信集啊，佢嘅思想錄啊，有佢嘅遺囑啊，咁亦都有傅雷佢自己撰寫嘅一啲附錄。咁呢本書啊傳記咁又唔係咁厚啫，咁其實啲講啲咩嘅咧？咁因為佢其實主要其實都係輯錄咗一啲貝多芬，我諗可以話係重要嘅階段。特別係嗰啲苦難經歷過苦難嘅階段，包括佢喺細個嘅時候咁俾爸爸咁樣逼住去學鋼琴啊，佢一個失敗嘅愛情嘅道路啊，咁當然都有佢嘅耳疾嘅問題啦，或者佢晚年嘅時候佢同侄仔啊，關於佢侄仔嘅撫養權爭養嘅事件，其實都一直都困惑貝多芬本人嘅，咁。佢都呢本書亦都將呢啲嘅事件扣連咗喺佢一啲嘅作品身上。羅曼·羅蘭最想講嘅咧，就係想透過呢啲咁嘅苦難事件啊，成為咗我哋生活上我哋現世受苦嘅人嘅一啲精神嘅食糧啊。因為其實佢喺序嗰度已經講到咧，佢希望透過一啲咁受過苦難而成為偉大嘅人，或者佢嘅心靈啊。能夠慰藉到同樣受苦難嘅一啲現世嘅人，包括佢自己。咁依個亦都其實傅雷都係有相同嘅感受嘅，佢亦都有咁寫到傅喺佢最艱難嘅時候，其實都係要靠貝多芬去拯救咗佢嘅。咁所以咧，呢本書咧雖然話係貝多芬傳啊，但係讀起上嚟咧一啲都唔會覺得係好沉悶。可讀性咧，因為本身羅曼·羅蘭係一個好好嘅文學家。咁佢可讀性係好好啦，咁亦都係可以希望啊，大家可以從貝多芬嘅生平之中啊，亦都可以成為咗你喺生活上，就算你遇上唔同嘅苦難啊、挫敗之中咧，亦都可以從中得到救贖嘅。《貝多芬傳》初版序，我哋周圍嘅氣氛多沉重，老大嘅歐羅巴喺重族。同埋呢個腐敗嘅氣氛中昏迷不醒，彼族嘅物質主義增壓著思想，阻撓著政府與個人嘅行動，社會喺乖巧卑下嘅自私自利中窒息已死，人類喘不過氣來。打開窗子吧，讓自由嘅空氣重新進來，呼吸一下英雄們嘅氣息。人生係艱苦嘅，喺不甘於平庸凡俗嘅人。那是一場無日無之的鬥爭，往往是悲慘的，沒光華的，沒幸福的，在孤獨與寂寂中展開的爭鬥。貧窮，一上的煩累，沉重與愚笨的勞作壓在他們身上，無益地損耗著他們的精力，沒有希望，沒有一道歡樂之光，大多數還彼此隔離著。連對患難中的弟兄們一援手的安慰都沒有，他們不知道彼此的存在，他們只能依靠自己。可是有時連最強的人都不免在苦難中跌宕，他們求助，求一個朋友。為了援助他們，我先在他們周圍集結一班英雄的友人，一班為了善而受苦的偉大的心靈。呢啲名人主不是向野心家嘅驕傲生説的，而是獻給受難者的。並且實際上，誰又不是受難者呢？
让我们把神圣的苦痛的油膏献给苦痛的人吧。我们在战斗中不是孤军。世界的黑暗受着神光烛照，即使今日在我们近旁，我们也能看到闪耀着两粒最纯洁的火焰，正义与自由。北加大佐和普尔民族，即使他们不曾把浓密的黑暗一扫而空，至少他们在一闪之下已给我们指点了大路。跟着他们走吧，跟着那些散在各个国家各个时代孤独奋斗的人走吧，让我们来摧毁时间的阻隔，使英雄的种族再生。我称为英雄的并非以思想或强力称雄的人，而只是靠心灵而伟大的人。好似他们之中最伟大的一个，就是我们要叙述他的生涯的人所说。除了仁慈以外，我不承认还有什么优越的一标记。没有伟大的品格，就没有伟大的人，甚至也没有伟大的艺术家、伟大的行动者。所有的只是一些空虚的偶像，匹配下贱的群众的。时间会把他们一起摧毁。成败又有什么相干？主要是成为伟大，非显得伟大。这些传记中人的生涯，几乎都是一种长期的受难，或是悲惨的命运，把他们的灵魂在肉体与精神的苦难中磨折，在贫穷与疾病的铁尖上锻炼，或是目击同袍受到无名的羞辱与劫难，而生活为之窝害，内心会碎裂。他们永远过着磨难的日子。他们固然由于毅力而成为伟大，可是也由于灾难而成为伟大。所以不幸的人啊，切勿过于怨叹。人类中最优秀的和你们同在，汲取他们的勇气做我们的养料吧。倘使我们太弱，就把我们的头枕在他们膝上休息一回吧，他们会安慰我们。在这些神圣的心灵中，有一股清明的力和强力的慈爱，像激流一般飞涌出来，甚至无需探寻他们的作品或倾听他们的声音，就在他们的眼里、他们的行述里，即可看到生命从没像处于患难时那么伟大、那么丰满、那么幸福。在此英勇的队伍内，我把首席给予坚强与纯洁的贝多芬。他在痛苦中间即曾触望他的榜样，能支持别的受难者。但愿不幸的人看到一个与他同样不幸的遭难者，不顾自然的阻碍，竭尽所能地成为一个不愧为人的人，而能直以智慧。经过多少年超人的斗争与努力，克服了他的苦难，形成了他所谓向可怜的人类吹空勇气的大业之后，这位胜利的普罗米修斯回答一个向他提及上帝的朋友时说道：哦，人啊，你当自助。我们对他这句豪语应当有所感悟。依着他的先例，我们应当重新鼓起对生命、对人类的信仰。我读的是罗曼·罗兰所撰写的《贝多芬传》。